为什么你蒸出来的水蛋总是起蜂窝，一点都不够滑嫩呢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。水蒸蛋非常的有营养，但是很多朋友说总是做不好，蒸出来要么不成型，要么有蜂窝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做水蒸蛋的详细步骤，还有注意的小技巧。看完视频，你也能做出像我这样鲜嫩 Q 弹的水蒸蛋。接下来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适量的新鲜鸡蛋，我这里准备了3个鸡蛋作为示范。做水蒸蛋的鸡蛋，它的选择非常的重要，一定要去选择新鲜的鸡蛋。在超市里面我们该怎样去挑选鸡蛋呢？分享大家一个非常实用的小技巧。我们把鸡蛋拿起来，将它轻轻的晃动一下，如果感觉到鸡蛋的内部像水一样晃动，那么就代表鸡蛋放置的时间过长了，已经液化变水了。这个是非常实用的小技巧，大家一定要记下来。好啦，接下来我们开始制作。准备一个干净的小碗，然后把3个新鲜的鸡蛋打入碗中，紧接着再往鸡蛋里面加少许的食盐进来，给鸡蛋增加底味，那样吃起来的鸡蛋就不会有腥味了。另外，食盐它具有快速凝固蛋白质的作用，可以让鸡蛋快速的定型，同样的话还可以增加鸡蛋糕的底味。我们用筷子把鸡蛋快速的打散。我们在搅鸡蛋的时候也是有技巧的，很多人在搅鸡蛋的时候都是给它随便的搅拌一下，那样其实就错了。我们应该把鸡蛋挑起来，将它快速的搅拌打散，这样鸡蛋液就打得非常的细腻均匀了。最后把鸡蛋液打成像这样，用筷子挑不起来就可以了。蒸水蛋中鸡蛋和水的比例是1:1.5。大家看一下，小碗中是8成满的状态下，然后把鸡蛋倒进稍微大一点的碗中。我们先来准备1倍的温开水，同样是8分满，是1倍，然后把它倒进鸡蛋液里面。再来准备0.5倍的温开水，那么一共就是1.5倍了。这里的温水控制在30-40度不烫手的情况下就可以了，一定要注意温度不能太烫了，不然冲下去的话就变成鸡蛋花了。我们一定要尽量的给它多搅拌一会，让里面的水和鸡蛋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把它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准备一个干净的蜜漏，把鸡蛋液过滤到另外的大碗中，将结块的鸡蛋液还有里面的小泡泡过滤出来。经过过滤之后，那样蒸出来的鸡蛋更加的细腻又嫩滑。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小勺子把上面的小泡泡给撇掉。如果没有把上面的小泡泡去掉的话，那么蒸熟之后，鸡蛋的表面它就会有小泡泡留下的小气孔，那么蒸出来的水蒸蛋它的表面就不够平滑，它的卖相也不好看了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我们往蒸锅里面加适量的清水，扣上盖子，先开大火将它煮开。将水煮开了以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然后把刚刚打好的鸡蛋放进蒸锅里面，在它的上面再扣上一个盘子，防止蒸馏水流入碗中，然后将它再次的扣上盖子。水开以后，立刻的转为小火。水蒸蛋我们用小火去蒸，具体的时间大概在8分钟左右。趁着空余的时间，我们来准备少许的小葱。把小葱清洗干净以后，再将它改刀切成葱花。葱花切好了之后，将它装进碗中备用。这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水蒸蛋的情况，如果发现里面的蒸汽稍微的有点大了，我们可以每隔2到3分钟给它打开盖子一次，给它透一下气，防止里面的蒸汽过大而造成鸡蛋起蜂窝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了，大概用小火蒸8分钟左右，然后打开盖子，我们来看一下。
哇，这鸡蛋真的是太嫩了吧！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伸出您发财的小手，帮我点个赞呗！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在这里真心感谢您了，感谢您。接下来往里面添加少许的香油或者是花生油都可以，然后用勺子把它涂抹均匀。要是口味重一点的，可以加一点辣椒油或者是剁辣椒进去，也可以加少许的生抽酱油进来。像我这样家里人比较爱吃清淡一点的，就放一点点盐增加底味就可以了。最后撒上一点性感迷人的小葱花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啦。好了，就这样，这款好吃又不贵，比豆腐还要嫩的水蒸蛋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和比例做出来的水蒸蛋真的是非常的鲜香嫩滑，比豆腐还要更加的鲜嫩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它的切面非常的光滑细腻，一点的气孔都没有，简直就是比豆腐还要更加的滑嫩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，就收藏起来，改天给家里人试做一下。如果家里有小宝宝的话，这道菜也是适合给宝宝辅食的，但是宝宝辅食的话就不加任何的调料，或者是只加一点点的盐，有些许的底味就可以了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和比例做出来的水蒸蛋，非常的光滑细腻又 Q 弹，没有一点蜂窝也不散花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留言并转发哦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我发现我后悔了。喵！哎呀，我身上没带东西啊。前天我断更了一天，刚刚从车站回来，刚刚出站口，然后就发现这个流浪猫，而且还是一个大着肚子的流浪猫，也不知道是怀孕了还是有疾病。我身上又没带吃的，要不然就给你吃的了。怎么肚子这么大呀？这肚子怎么这么大呀？但是它小猫来的呀。喵。哎呀，可是我没在这边住呀，带不回去呀。太乖了吧，太乖了吧！哎呀，真的是。喵，怎么这么乖哦？这猫咪真的是太乖了，可是我当时候赶着回家，然后身上也没有箱子，也没有笼子啥的。它的肚子真的好大耶，还是小猫来的呀。我真的后悔了，后悔没有当时把它领回家，让它不再流浪，也正好给我家里的猫咪有个伴。喵喵。我要走啦！我要走啦！喵咪，我要走啦！喵咪，我要走了，我真的要走了，要回去了，走啦！我回去了，喵。怎么跟着我呀？跟着你回去，带回它去。我也想养呀，但是，哎呀，我没住这边呀。喵喵。我真的要走了。
回去的路上，我真的后悔了。希望他在往后的日子里好好的。